说吧，有啥都说出来，别烂在肚子里啊，白瞎了。正好组织部长你在这儿吧，啊？你得给我上方宝剑。哎，说呀，我洗耳恭听啊。你得允许我有权，在秀水我有至高无上权利。一把手嘛，应该。在政策允许的范围内，你得允许我制定土政策。接着说。你得允许我有干部任免权，还有，怎么今天吞吞吐吐的？啊？徐大帝呀，徐大帝，来，有什么事儿跟我说。你得允许我抗上。接着说，没了。徐大帝呀，徐大帝呀，啊，你是想把秀水搞成特区呀？这是，我不是。啥不是啊？行，这几条啊，我都答应你，不过有一条你要把握好了，听见没？就像你刚才自个儿说那样。在政策允许的范围内，啊，不许下诏，你放心。不许违背政策。好。还有啥要求我的？没了，没了，没了。没了。啊。好了，到这吧。我还有个会儿啊。你小子胆儿挺肥呀，敢跟大老板要政策？没办法，都是让你们给逼的，逼良为娼嘛。哎哎，少说怪话啊，赶快准备一下上任吧。哎，秀水那个花青鱼你认识吗？我怎么不认识老乡长了？都是我头两天还打电话呢。啊，这个人嘛是个坐地户。是，坐地户其实挺好。有些情况比较熟悉，我是说，哎，你看需不需要给他动一动？我明白你的意思，咱们在非得让我表态啊？我是征求你的意见呢。你要是提拔人家、重用人家，那你马上动；你要平调就没意思。你说给人家换个新地方，人家还得从头干起。那玩意儿猴年马月才能熬上一个党委书记。行，你有这个情怀啊，一定能干好。我干不好，我还干不坏啊！哎哎，要那样你可把我给坑了。我怎么能坑上你呢？你想啊，我到时候得加快速度，起早贪黑写处分你的材料。你这琢磨人！坐，再唠会儿。我上那屋看看去。走啊！啊，我陪着你走吧。嘿，华书记，嗯，哎呦喂，来这么早啊？什么华书记？啊，没接到指令便下轿。那早晚不那么回事吗？你看你装的，你这。哎，我说老丁啊，咱们都是在组织的人，一切呢，还得以组织的文件为准啊。你放心，我一会儿给组织部打电话催催他就行了。你看你这一身啊，笔挺，这不就是书记的感觉吗？哎，不是，我说啊，我刚才转了一圈，总的情况还算可以。哎呦，哎，啊，我说那会议室的后窗户，哎，从东边数第三个，哪个那个？对，啊，那玻璃那问都裂了三天了，昨天又掉色了。啊，那换一换就完了。换点腻子整整。那换一块。那换一块。嗯，能用的这沾点腻子完了，那不浪费吗？哎，再说了，你看这院子，看看烟盒，啊，草棍子，书记，咱得收拾收拾啊，行，让人外人进来一看着，啊，有个好印象。我一会儿让人一说呀，咱这是正经过日子的人家。那一会儿我找几个人把这院子打扫打扫，不就完了吗？嗯，但是最关键的，啊，
干什么得有长性。那是那是。哎，书记啊，这个陈书记走了，他那办公室我给你好好打扫打扫多好啊。咋样？不用咋打扫。嗯，就是把我那桌椅板凳，把他那原来那个全搬走，把我那搬过去完了。啊，你说这装的挺像啊你呀。嗯，哎，对了，啊，咱是不是整个那个叫饮水机？饮水机哈，矿泉水啥的。对，咱也让人别再说咱们以土为荣，完了太不讲卫生了，是吧？哎，嗯，开支得节省点啊，别乱花。那不买得了呗？你这咋说话呢？这是。花书记，看看怎么样？哎，对了。你要那个饮水机拿来。嗯。哎呀，办公室和卧室变成一体了，不一样吧？嗯啊。春季盎然，生机勃勃呀！你看这小花坛，正冲你的阳台。花书记，别瞎笑，像什么？你看，我主要是问你满意不满意。啥满意不满意的？能办公就中呗。那满意就说满意，不满意就说不满意得了呗。但是啊，你这句话说的还真是真理。嗯，心宽不怕防风窄啊。这专柜和这电脑都是新的。哎呀，不错不错。华书记，这钥匙你就掌管吧。花大姐，啊，周老丁，我不跟你说了吗？这任命的事儿，得以文件为准啊。那是那是，不过早晚是这码事儿吧。来来来，先挂上，挂上。哎，怎么样？大家别着急啊，哎呦我天，你们这个，其实我平时我就一个菜一个汤。哎呀，别客气了，来来尝尝菜。好好好，来大弟尝尝。我不用管家了啊。大弟啊，这回去秀水，这心里头是不是挺憋屈啊？啊？哎呦，我憋屈的劲儿都过去。我说，为你的事儿啊，我呀埋怨过我们家老李啊。是啊。可老李却批评我不懂得用人之道，你看。我说你是县委书记，你嘴大还不中吗？他却说啥呢？不是谁嘴大嘴小的问题，关键是将来用起来得让别人服气。你看，这我才听明白。我说咱们县委缺一个副书记，总空着呢。原来呀，是给人留着呢啊！哎呦我天，大姐，那事我还敢想？这你吓死！哎呦我天哪，我连琢磨都不琢磨。哎呀，大弟呀，大姐，我跟你说，哎，这次我到秀水啊。你怎么也支持支持我？没说的，枕头风我天天给你吹，中吧？不，我说的不是那意思。行了行了，老弟，你可别绕了，我听明白了，你是不是想打我们交通局的主意呀？啊？啊，大姐，你真是个聪明人，这不点你都透啊，大姐。没问题，支持谁都是支持，我呀就支持你了。来吃菜。不，大姐，我跟你说，秀水的路你都不知道。什么好车？哎呦我天！我可跟你说啊，从现在开始，秀水就是我们交通局的点儿了。不出一年，我就让秀水的乡路变成全县的样板儿。咋样？嗯？大姐啥也没说，我代表秀水人，我谢谢你。老弟，你看，要要要，来来，慢点慢点，给我点。不不不，老弟，没事。慢点慢点，哎呀，来来，我也喝一口。大姐呀、啊，真是！哎呀，大弟呀、啊，实惠人哈、啊，你还不知道吧？秀水可是大姐的第二故乡啊！我从来没听说过呀。来，
我在文革下乡当知青的时候啊，落户就在秀水的永平啊。哎呀，那大姐你更应该为故乡人民做贡献了，这是没问题。在永平，我的老房东姓李，对我呀就像自个儿的亲闺女一样。那你现在还常回去吗？老房东没好几年了，可他的大儿子却发了，他叫李大可，是个农民企业家。哎，对了，大弟，等以后有机会，我让你们认识认识啊，交个朋友嘛。李大可有个儿子叫李林，在永平村当村委会主任，小伙子不错，能干，有政治头脑，总想上乡政府发展发展。我说，嗯。哎呀，咋的了？哎呀，我这胃不知怎么回事。这酒多了？不是，我。大弟，你看这地方这酒都是真的。不是真假，我这胃都是有问题了。哎呀，大弟。没事。大弟，大姐刚才跟你说的事儿，你忘没忘？这哎呀，又咋的了？这是？哎呦，不行，大姐，哎呀，不行了，我这边脚疼。哎呀，你就拧劲儿，不那不行，大姐实在对不起，我哎呀不行，我得马上走。那车在楼下呢吗？哎，在楼下，我走不行了。哎，不行，这，哎呀，大弟，你慢点来。大弟啊，哎呦喂，这咋喝这样呢？这没喝多少酒啊？今天咱俩你看这。大姐啊，秀水的路啊，千万得记住。没问题，我都答应你了。你看你，哎呦我这是，哎呀。哎，不行，服务员，等会儿，对，还是我来吧。哎呀，没事。哎，大弟，不行，来，我就给你去送。你这胃是咋整的？你这俩胃是吗？徐书记，你咋的了？上哪个医院？哎呀，上啥医院？我啥事没有，咱回家吧。好了，县里要不给解决，我就上省。老潘子，别着急啊。有话呢咱们俩慢慢的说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你先回去，我给你们乡里的书记打个电话。你可别支我了，李书记啊，我这状一告了好几年，你们当官的今儿个支明儿个，明儿个支后个，下边的支给上边，上边的又给支回来，这么支过来支过去的，你们图些个混合，我们老百姓受得了吗？老同志，你有话好说吧，你哼啥呀？我现在穷的就剩礼了，看啥我不哼啊？哎，去，出去。哎，老潘，你，哎，老板，你喝点水啊，别激动啊。我差啥不激动啊？老百姓抢地种是不假，可那不是给逼的吗？那绿油油的青苗说毁就给毁了，不讲理不说，还打人。我们就是个哑巴呗，也得挖了几句呀。那就整什么绿色庄园，那是给个人整绿色银行的。老潘子，我马上给你们乡的书记打电话，让他好好的给你处理。我们乡的陈书记啊，快拉倒吧，他能解决个啥呀？不，你们乡的书记已经换了，马上上任，你去找他，他要是解决不了啊，你再来找我。李书记，咱给他说话算话，他要解决不了，我指定还来找你。哎，我指定接待你，好吧？那行。哎，先这么的。哎，好，慢走，老板。盘子怎么样了？别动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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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既然呢，大家都是一伙的，又是为了一个事儿，是不是？是。你们选出一个代表跟我谈谈，好不好？啊，行，坐那搞去。好，来，坐那去。过来，来，我来。看好，来，看好。快吃饭吧，都凉了，就剩咱俩。哎呀，这柳丁的离开是榆树啊！你像今天我交钥匙的时候，
哎呀，我这心里这不得，哎呀，别想这些事儿了，吃饭。接电话去。我借是找你的。找我就说我不在。喂，啊，在，正上火呢，你快劝劝他吧。你的铁哥们孙天祥呢？哎，天祥，上啥火呀？那你说呢？他心里能得劲吗？怎么了？啊，明天呢？行啊，你来车。行行行，那明天见啊。哎，好嘞，哎。咋的？他还送你去啊？对，他明天来车接我，把我送到秀水。这两天倒是好多人打听你啥时候走呢。嗯。哎，对，一定要封锁消息啊，谁也不能说。为什么把我们徐书记调走？我们榆树乡的好日子刚刚开头，这县里不拆我们老百姓台吗？你就为这事儿啊？对呀，就为这事儿。我就纳闷了，这徐书记是咋把县里得罪的这么苦的？啊，干的那么好，哎，不但没提升，反给发配到秀水了。别人不给他说话，我们老百姓替他说。我说领导，我们求求你啊，还是把徐书记留在我们榆树乡吧，哪怕我们老百姓给他开支呢，那我们都认呢。你不信你问问外边这帮人，没有一个反对的，我们榆树乡养活他，你看咋样？那啥，那个喝水呢哈、啊？茶，啊，嗯，啊，还是茶。这个，哎，对了，那个县里来个文件，这个华南你得看一眼呢，是不是？老丁啊，这回就对了，你说你叫哪门子书记？是这回是。这叫对了啊，老丁。哎，你把这文件收起来吧。嗯，这都是闲的，闲着没事制造文件，你说解决啥事儿呢？这个文件它不是闲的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文件它，你看看，牵扯到我们乡的那个工作安排啊。哎呀，啥事儿又牵扯到咱们乡了？又想起咱们，十来年了，我就这么一个希望。本来水到渠成的事儿，怕啥呀？论能力，论条件，论身体，我哪样差？他榆树乡的乡长能当乡委书记，我秀水乡的乡长就接替不了秀水的书记？什么事儿啊？这是欺负秀水无人。不，那啥，那个大哥，你这样，哎，还是消消气吧，得了，等个消气儿。那个，哎，大哥，抽个烟，行不行？这个，抽个消气儿。上次我不也在这屋说吗？这个按那个排队，按排号再排队，排到哪儿你都是第一名，真的。这，像这次不怎么搞。
老潘，你找谁呀？你这是啊？你找谁呢？大呼进来的。谁说了算？我找谁？不是你，哎，你还真找对了。华院长说了算。快快快，坐着。嗨，坐着。来，坐。啊，你俩都在这儿，我说说我的事儿。啥事儿？你们打我了？打你那是轻的，你要再生事的话，我就定你个妨碍公务罪。你再说一遍。我拿你钱了是咋的？我再跟你说。爷，我告诉你，你再生事儿，我叫人把你逮起来，你信吗？你逮一个试试。你逮呀你！哎，你敢动手？你小样的，你有那个权利吗你？别！我告诉你啊，跟领导说话。你再进办公室。敲敲门，你瞎干吗？这不是你们家的，溜溜达达就进来了。我溜达怎么着？我随便溜达。你不是人民公干什么？人民公仆咋的了？为你一人服务的。我告诉你，你看你那小样，我也是。王师傅，慢点开。快点开吧，赶道要紧。哎，大弟。最近有什么新段子？挺大个老爷们，长个娘们心。哎呦，前面怎么那么多人？遇到上访的了吧？不可能啊，这还没出榆树界呢。咱们绕过去吧。别绕啊，那得绕多大圈啊？你往前顶吧。秦书记，赵大喇叭，这咋回事？这是，这不是吗？乡亲们听说你要走，都自愿来送你。这全乡八个村，一个村也没了。哎呦，我天哪！你这不没事找事儿吗？你看看你，我说你离家哪儿去了？这是乡亲们的一片心意啊！我们想留，留不住你，送你还不行啊？别说老百姓没给你送钱送物，就是送钱送物，那也是我们的一片心意，对不对啊？是。我说大伙儿，听我说，心意我都领了，你们都回去，好不好？做大伙儿工作。不行，今天高低得送你。咱不远送，就送到榆树乡地界，你看咋样？不是，大伙儿都挺忙的，手里都有活。送呗，不行，今天我说啥不能听啥的了。哎呦，我天哪，这把……哎，我跟你说，秦书记，今天说啥得送送你。你看九叔他们，这不乡亲们全来了。我说啊。把你们几位老人还折腾来了，我这折多大受我的呀！哎呀，送哪儿去了，大弟呀、啊！咱们老少爷们是真心不让你走啊！哎，你到秀水，好好干。要是不是亲的话，再回来，我们大家接你去。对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么咱俩走吧。好，走吧，徐主任，走吧。谢谢了啊，走吧，徐主任。上车。谢谢了啊，上车。来，乡亲们，赏开这个道，给徐书记送行。上车。
大弟啊，你今天是给我上了一课呀、啊。准确的说，是榆树乡的老百姓给我上了一课。哎呀，也别这么说，咱给老百姓啊，真没干什么大事。人心就是一杆秤啊，这话绝对是真的。咱秀水的新书记今天上任，他肯定从这儿路过，我得跟他说几句话。马上去把路拦上。拦路啊！我刚才不跟你说了吗？啊，对，去吧。哎，说实话，给农民当头啊，有的时候能把你气死，但是看劲的时候呢，最同情达理的就是农民。哎，这就是机关和农村的区别。在机关吧，个个都精着呢。哎呀，不笑不说话，一天见你十面，跟你握十次手，心里啊还正算计着你呢。农民就不同了，想不通，跟你面对面的骂祖宗；想通了，掏心窝子跟你交朋友。最透明的还是农民吧。哎呀，这条路怎么给封了？不应该封啊！不行，走这边吧。啊，走这边呗。那就绕了，绕了也行啊。走吧，去倒过去吧。我跟你说啊，前面这条路啊，刚垫好，不太好走，你们加小心啊。哎，原来这条路怎么给封了？村里的机动地都让农民给抢种了，你没看那路全封了吗？机动地怎么还能让农民种呢？这正往回收呢，这得慢慢做工作呀。那还做啥工作呀？村里的就是村里的，那不能是谁想种就种啊。那天安门广场还那么大个地方呢，那种地能行吗？哎，你是村干部吧？啊、哦，我是村委会主任，啥干部？就是带领大家干活的。你们是县里领导啊？啊，这是你们乡的新来的党委书记徐大地。哎呀，徐大地！哎呀，徐书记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呀，那快到那个村委会去喝点水呗，坐一会儿。啊、不不不，改日了。我跟你说啊。嗯。这个地的事儿啊，该坚持得坚持。哎，啊，另外得记住，不能和群众搞对立面。徐书记啊，你放心吧。好，就这样啊。哎，走了，慢点开啊。你小子真行啊，工作速度挺快啊，是刚上任。就接见不下了，哎，如果我感觉不错的话，啊，这个村主任可以。哎，又先知先觉了。不是，其实我挺崇拜我自己的。崇拜谁？崇拜我自己啊！得了吧，人家都是崇拜别人，你崇拜你自己。对。哎，那你崇拜你自己什么？我呀，嗯，我什么都崇拜，尤其崇拜我第一感觉，啊、真的，你看。天祥，我现在就感觉啊，这个秀水绝对是个落后的地方。这就是你第一感觉。对，这不是感觉，这是事实。不然的话，派你这员大将到这儿来干啥？哎，大弟，我有句话不知道该说不该说。你跟我还有不该说的话呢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到了落后地区，你不学会落后，你就不能进步。你说话绕弯太大，没听懂。哎。
这就跟你劝别人喝酒一样，你不喝，你能给别人劝进去吗？啊，说，哎呀，想进入状态啊，就是死一时比一时。净给我整哲学，整得我脑瓜都直大。怎么样啊？身体怎么样？还行，还行，还行啊！你好像胖了，胖了是不是？胖了。哎，大爹，哎，按理说是财政局长，你是稳拿的。哎呀，说他干啥？不，哎呀，啊，小院不错呀，这小院啊。不是啊，到这儿来，可委屈你了。哎呀。哎，徐书记，丁秘书啊，我的办公室在哪儿？领我参观参观呢？就在前面。好，咱也参观参观你的新官邸。钥匙，钥匙，拿钥匙你瞎整，不然给我挂了。哎呀，快点吧，说那些废话没用。快点。哎，花先生，中午安排点饭啥的？安排，咋不安排呢？咱们自个儿家里来个客人还吃顿饭呢。何况咱们一级政府了，您说给咱派个书记来，就是派个助理员，该整也得整。老黄，别麻烦了。不，嗯，关键是招待你。怎么了？伺候不好你，你说我和老黄计划怎么进步？你干嘛？书记，到了。到了，就这间。管理员，哎，快点。我跟你说啊。整一桌饭菜要整好一点的。整一桌饭菜？嗯，那食堂现在也没啥菜啊。奢一点呗。别冲我呀，就奢一点啊。奢一点啊。看上。好好整吧。试试吧。我老花，以后咱哥俩就把他一个槽子吃食了。我这人说话比较粗，有时候性挺急的。我老婆骂我属驴的，这他都知道。以后有什么事多担着点啊。走，丁秘书，哎，有事。哎，坐吧，坐吧。有事。我说咋样了？啊，怎么样了？别说是鸡呀、鱼呀，连干豆腐都舍不来了。你不会跟人好好说吗？你就差没下跪了。完了，这么搞，这乡政府的牌子，这是彻底的完了。吃的也太甚了，哪条奸诈？哎，小声！你这话要叫华院长听见还得了吗？你说说，正赶晌午吃饭的时候，八字还没撇，这咋整？那你说咋整啊？我知道咋整，问你啊，那到底咋整啊？行，你忙你的。我说，今个就别着急走了。我不会重来一个。不，我请孙部长、徐书记喝个见面酒。哎，别麻烦了，你说。来，华县长。哎，丁秘书，饭菜准备咋样了？这饭菜，老华，简单点，是那么个意思就行了。这都不是外人。不是，徐书记，我跟你说啊，简单肯定是简单，这都怪我工作呀不细腻。你看这。这怎么净把屎盆子往自己脑瓜子上扣啊？老干的，咋回事？不是，菜呢是买了，可是谁知道食堂老师傅这功夫，你看他还病了，你说这真是。是，那上饭店。哎，不行，最好别去饭店。有啥不行的？饭店不就是吃饭的地方吗？只要不整事儿，在哪都一样。那是，就这么定了。行了，恭敬不如从命。走吧，饭店，走，部长。哎呀，孙部长，徐书记，这咱秀水最繁华的一条街了，算是开发区，97年建的。哎呀，小老兵。98年年底竣工。老蒋，干啥呢？相当于。还来呢。
是干啥呢？哎啊！昨天晚上你可别跟小慧啊，今天该给了吧？我干啥跟小慧？你这娘们有的说没有？哎呀，这阵装正经的，那阵你咋那么解放呢？见福不浅呢。你听他的，还有干啥呢你？服了，服了，小慧给你免了。是是是，待会儿再漂白。哎，过来，来呀，来呀。刚才那个开饭店那个女的是谁啊？那个香香酒店的老板，外号叫漂白粉啊。说漂白粉，就刚才那家是不是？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女的不简单呐，挣点钱开个小饭店，过去呢还能唱几口那戏曲，劈腿弯腰下胯那都行啊。哎，到时候让她唱两句，叫我。我别，我得老左腿。你这话说的，咱们老舅，老舅，你啥时候来的？天慈，你当秀水当师傅进来了？哎呀，不说什么？是我老舅，我亲外甥天德。哎呦，那田中田是你姐夫啊？对呀、啊。哪个田中田？田老板他爹呗。我还不知道是他爹。不是哪个村的？是有名的吗？哎，四川刘家屯的。嗯，我看看。哎，我说田老板，今天欢迎你老舅到咱们乡里当书记啊，这乡政府请几个结账，有啥往上整？哎呀，还得请啥呀？今天嘛，我老舅来了，不高兴。那。今天就我们请了啊，请那个到后厨房去看看点点菜。司部长啊，这乡里有个规矩，这个来的客人呢都到这个后厨点菜，有啥点上啊？看，不是，行，咱们老舅，我田德啊，不是我一见面就说你，你这饭店怎么开的？你看这灶王那个味儿啊，你怎么收拾收拾呢？这要来客人不掉头就得出去啊？不是，今天啊，要是老舅一个人，肯定在你这吃了。现在算了，我们咱们在这对付一口完了。行，来，吃点，到这了，赶紧点，吃点。我点菜。你可别点菜，你别磕碜我了，不是？找个干净地方，听我的。哎，你都到这了，孙部长来了，这老舅，来，老舅你就在这吃呗。那味儿，你看啊，不是，那菜我俩别这么说，哎，老舅，我再来。行，回去吧，好。来，大弟，说话狠点。没事，我亲外甥怕什么？你不知道这孩子从小就埋汰，不洗手不洗脸的。你说这样人也开饭店，万一把人吃中毒怎么办呢？人家不跟他打官司啊？我说徐书记，都到这了，给孩子点面子。哎，徐书记，这该里啊，还就说漂白粉家的干净，那真干净，真的，我不逗你。哎，老朴，呀，你还来呀？来咋的？你不来吗？啊，哎呀，快县长，快来，请，来。我陈老板。这县里来人了，啥好准备啥啊？哎，没问题，快进来。啊，董事长来了，来，请进。啊，你看看这，敞亮，干净了，这新玩意，敞亮吧？来吧，董事长，坐。哎，老华，这二位是县里啥干部啊？哎，别瞎闹啊，这是县里组织部孙部长，这是咱们秀水新调来的徐书记。哎呀。你就是新来的书记啊？哎，听说是那屋田老板的亲娘舅。喂，我说你这消息咋这么灵通啊？哎，家那个老朴啊，那个菜单呢拿来，我们点菜了，把那上茶水来。哎，肖老丁，是啊，我有。吃饭前我可得先问一句，还不抽呢？是公家请还是个人请？你管人公家请个人请干啥呢？吃饭跟你钱就完了。不过我还得问一句，是现金呢还是赊账啊？不知道。我这地方吃饭挺贵，怎么还吃饭之前还盘问一顿呢？徐书记。你新来可不知道啊，这也不知啥时候兴起的规矩，这乡里村里呀、啊，只要带个掌字儿就敢吃饭店，吃完饭别管他字儿写的咋样，一律签单。吃的时候你就别提多高兴了，可是要账的时候啊，那脸给你抽着的。行了，我不说了，以后你就知道了。反正乡政府来我这吃饭，我是贵贱不赊。怎么的，乡政府这块牌子在你这这么不好使啊？有人拿他挺为重，他得靠着牌子吃饭呢，他得靠着牌子从共产党那儿混他个一官半职的。咋的不好使啊？那我们换个地方。不，就在这吃定了。我跟你说老板，你别把有些埋汰事儿往共产党身上糊啊。共产党咋的你了？没咋的，我也没说啥呀。你还想说啥呀？我告诉你最浅显的道理啊，共产党和有些混蛋党员是两回事儿，这些人根本代替不了共产党，你知道吗？哼，今天你啥好的上啥，
现金结账。好嘞，快去吧，把那个菜谱啥都拿来，茶水。服务员，啥好整啥啊。好嘞。我说，你跟他说这些干啥？听不懂。听不懂，这玩意儿，我就烦着什么人张嘴闭嘴就骂共产党。这就是乡政府。喂，老爷子，你找谁呀？你怎么溜溜达达进来了？谁大我找谁？今天下班了，有什么事明天来办吧。不行，我今天非得见到他本人不可。我说老爷子，你找谁吧？找我小舅子。这是乡政府里头这么大，谁认小舅子啊？徐大弟。嗯，我们这徐书记是你小舅子？咋的？不像啊。不像。小兔崽子。